嗨，大家好，欢迎来到严谈股市。上几集呢，我们有说到这个 Tesla Elon Musk 的这个老板，他在 Twitter 那里有说他要卖掉18%他的股份嘛，结果现在他的股价就下滑了一个12%，主要是什么原因呢？昨天就看了一则新闻，原来他的弟弟Kimber Musk。就是昨天，不是昨天，就是在他的哥哥退之前呢，就把股权卖了。所以我大概算了一下，他大概卖了15%他的股份，因为他就在拜五那天，他有一个 share option 是可以买在74块的然后他卖在1000多块，然后再加上他 exercise 了25千他的 share option。然后再加上他原有的63千的这个股份，所以一起卖，所以就得到了接近110个 million。所以这个消息一出，很多可能机构啊，一些散户也跟着一起卖哦，所以它就导致现在的股价大跌。很多时候我们不了解他的弟弟是在这个公司是做些什么，他是其中一个 director，基本上他自己也是有开一些的公司啊，是以实物为主的，然后他也是有成立一个就是非盈利的公司，这个 Big Green 是帮他的就是教美国的那些学生呢，小学生种植一些的植物，就在他们的学校的花园里面，然后种了这些植物，好像。就是蔬菜、水果这些真正的食物啊，然后让他们可以在这里享受整个过程，然后他们就可以拿去他们的厨房啊，然后煮来吃，就是让他们知道说吃这个真正的食物的重要性啊，然后通过教育，然后他也是有很多这些 square roots 啊，这个是在城市里面帮助那些农夫啊。用新一代的方式，好像放在一个 container 里面就种一些植物啊，因为它的 space 很重要啊，就是不可以太多的这个空间，因为在城市空间都很贵嘛，地点都很贵，所以然后它还有一些这个 kitchen restaurant group 这些就会跟他们拿，跟这些 farmer 拿这个水果蔬菜来煮咯，就是以健康为主的。主要是推广 real food，他就讲真实的食物，他不鼓励，因为美国的小孩肥胖很严重嘛，吃很多 junk food，那些垃圾食物啊，所以他是推广健康食物为主的，所以这个就是Kimber Musk，所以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它的股价大跌，然后会不会再跌，这里就比较难预测了，因为它还是有一般遵循他的这个支持者的所以这个是一个信仰股来的。如果你相信他的公司，他相信这个老板可能这个是一个买入的时机，或者你要等它再下滑，因为以这个月来讲，它也是涨了蛮多，基本上它就算掉一个这个15个%，它都还是涨了一个48个%。S&P 500就涨了一个7%，所以还是跑赢大市。好，今天这个小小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如果你喜欢，记得订阅，谢谢。